上帝啊，我愛你，救我吧！我承認我做了很多錯事，我犯了罪，我悔改，我所知和不知與我有關的罪，請再給我一次機會，讓我改過自新。我得罪了你，我的主和我的親人，請你開恩原諒我，赦免我的罪，賜給我智慧、幫助、力量、勇氣、突破和奇蹟，來克服我現在的困難。請賜我啟示，讓我看見我需要改變什麼，並給我策略和勇氣去改變。無論你是幫助我或拒絕幫助我，我都會讚美尊貴你，榮耀你的名。感謝主你的愛，感謝開恩和恩典。奉耶穌的名，阿們。